各位观众，大家好，大家午安，欢迎收看公司台语大所转播的棒球比赛。看棒球，学台语，听台语，捌棒球。我是国洲，非常欢喜伫礼拜下晡，甲大家同齐用咱的母语来欣赏台湾的国球。咱这礼拜要继续来转播的是2023第5届3号南华杯高中社团棒球邀请赛。今仔日的比赛是由着台中市对着新德县。今仔日同款非常荣幸，嘛真正欢喜，再度邀请到咱李杰棍，就是李芳华李教练来到咱现场，替咱提出专业的讲解。咱即马就请咱这个李教练，甲咱介绍这场比赛，甲着这两支球队。李教练，老师你好，听众朋友大家好。今日就希望大家来看这场比赛。今日的比赛是台中甲新德县的比赛，但是因为今日是南华杯的比赛，是第3天的比赛，选手来慢慢有疲劳的现象出现啦。咱在考虑到教练调度的能力、甲板凳的深度，是毋是会当做轮替上的替换？这替换的选手呢，是毋是会当配合教练的战术？这是咱今日要观察的重点之一。而且呢，这个关键的物件呢，你若做了好势的时阵，你就有法度摕到迄最后的胜利。所以咱甲目前的现场呢，交予老师。咱拢知影李教练过去有真丰富的职业棒球的经历伊拢总有14档啦会使讲是一位资深的投手咱希望透过伊专业的知识伊丰富的经验，互咱大家看球会更加趣味，更加深刻，嘛有法度透过伊的讲解，互咱得到较侪棒球知识。咱这礼拜咱拢知影讲，这个台中市目前是3胜无败，新德县是无胜3败。这两场咱就用看讲，是毋是台中市有法度要全胜4胜，入去到最后的4强呢？比赛马上要开始咱嘛希望新德县爱加油，看有法度摕到一场胜利无？咱比赛马上进入到南华大学第1棒球场了。欢迎收看这场公司台语台所转播的高中社团棒球邀请赛。这个比赛是伫南华大学第1棒球场，南华大学是伫嘉义大拿。这是2023第5届3号南华杯。今仔日是由着台中市对着新德县，比赛马上要开始。咱即马看到双方的球员排队排伫两边行咧，这个双方的总教练的交换这个攻守的名单，就是咱一般咧球界拢讲恶打啦，恶打是讲 batting order， 就是打击顺序啦。其实这个打击顺序顶头嘛会登录这个选手的手臂位置，也是这个号码。因为这个比赛伫咧预赛部分拢是采取2人制。2人制比赛，2人制比赛，咱较少伫一般正式比赛看到啦但是因为这是邀请赛，咱今仔日非常欢喜再度加这个李杰棍也就是李芳华李教练来互相配合转播这场比赛因为咱拢知影李教练过去是一个真有名的职业棒球的投手，那么希望透过伊的专业知识替咱分析，互咱看球会更加趣味。这是2位裁判主审林清峰、雷审张义尧。这个因第二帽是 UVL 就是台专棒球联盟。咱打击顺序：台中市1番吴义俊，2番林俊哲，3番张志勇，4番赖川祥，5番陈佑元，6番黄子干，7番林俊勇，8番曾炳成，9番徐永运。新德县的守备阵容是投手吴克敏，保守柯俊斌，1垒范铁伦，2垒宋家宏，3垒徐明玉，游击手詹秀全，3外野手是黄凌准、詹品祥，甲着陈碧元。
咱看到这个新德馆的先发投手吴克敏，13号啊李杰群哈，李phong華這個李教練吼，其實大家也對過去台灣吼，台灣的這個職業棒球吼有較有了解吼。其實這個李phong華吼，伊捌李phong華李教練吼，伊即馬叫做李杰群，這是伊第二件的改名啦吼。伊本名叫做李，其實台語念是共款吼，伊本來叫做李芳華，李芳華啦吼，芬芳的芳啦吼。啊，到尾啊，可能感覺講，即個名佇球場上感覺無夠霸氣啊，咱就改一頓風的風啦，吼，風吹的風啦，吼。啊，但是台語嘛叫做嘛是風，叫做李風華。音攏共款。李芳華個李風華啦，吼。啊，退休了吼，伊這算講可能要重啟伊人生另外一個階段啦，吼。伊都甲伊的名改做現在的李杰群，吼啊，李杰群。一般的球迷較無了解啦，但是你也講到李phong華吼，有咧看普羅棒球，攏會了解，攏會知。即球講去到賴道接殺，出球的是第一番吳義俊。咱啊，今日即個比賽吼，投手咱來看即個投手啊，球速啊，咱會當講即個社區的投手啊，是因為吼。球速無講介緊，但是咱要求伊控球時有法度控制個捕手想要愛的位置啊。啊，球好加啊吼，推啊手拍了無好勢，這是同重要的一件代誌啦。是。哦，咱攏知影講，因為這是社團的吼，毋是科班的來，小道接到傳一壘無問題，兩出局的是第二番林俊傑。咱安尼看吼，即個比賽節奏，節奏，真正足緊，真緊哈。因為吼投手若是球慢啦，所以吼，咱拍的球哦，毋是較實啦，所以吼拍到的力量嘛就介好，啊打力無講介好的時陣啊，手臂吼較是重要啊，較是重要哈。對。啊，另外咱就是講，即個只要你控球也好吼，比賽節奏就緊。對。你好球愈懸，啊你球佫慢，佫袂講介歹拍。對。我就推啊，就迄個馬達吼打者，伊就有把，伊就出推啊，節奏就緊。啊，咱安尼咧講就是講吼，咱投手吼咧牽袂準的時陣啊，野手攏會講吼，啊，你著牽好準就好啊，但是你想的無遮簡單。無遐簡單啦。但是咱安尼講的是，比如講野手嘛，足歹手臂，因為我毋知影你當時會牽好。球當時會來。對。咱安尼講就是講，棒球就是雙方面的配合嘛。是。啊，配合就是咱即個球場內底，就咱來講下啦，場上的9個人攏有法度配合，即個完成一場比賽嘛。無分你甲我，咱就是要為着即個比賽的完成度來完成好，好勢也摕到一個勝利啦，吼。是，咱這個吳克敏吼，這是關西高中高二學生，吼，我看這個名單內面吼，佫有一個叫做吳克環吼，這兩個應該有可能是相似的兄弟，相似啊吼。嘛有可能跌啊，嘛有可能後壁有可能出現咯，是吼，這個吳克敏、吳克環吼，這是一對相似的兄弟。啊，即馬打擊的是台中市第3番張志陽，一局上半2出局，2好2歹，3振出局，結束着這個八局，台中市無摕到任何分數。一局下半，輪到新德館的進攻。咱即馬畫面上頂頭看到徛佇投手區頂頭的，就是台中市的先發投手曾炳成。啊，來，咱來看到新德館的馬達順時，1番吳克敏，2番詹秀全，3番黃林準，4番柯俊彬，5番詹品祥，6番徐明玉，7番宋家宏，8番陳碧源，9番范鐵倫。咱來看到台中市守備投手曾碧成，保守黃祖干，1壘林俊陽，2壘徐陽溫，3壘林俊鐵，游擊手吳義俊，3個外野手是張志陽、羅傳祥，甲着陳佑元。
到这位投手曾炳成，曾炳成对着这个吴克敏，吴克敏啦，吴克敏就是先头投手，来这球拍去二垒传一垒，无问题，一出局。咱啊台中市啊，咱啊即个看即个投手吼，咱目前啊台中市是3胜啊，所以吼投手啊牵的内容已经是袂讲介歹啊。是，咱安尼讲是讲投手有法度控制，所以推啊手有法度攻击，这个是每一个咧配合度会当愈好，较有法度啊，会当啊完成即个比赛啊。咱投手啊是占棒球内底吼70%啊，咱安尼看吼，莫去一直闪。一直想打架，你要去攻击打架。咱安尼讲就讲，你第一粒一定要牵歹球嘛，无一定要牵歹球。但是你攻入去的时阵，你一粒好球的时阵，推啊手会想讲，这第二粒要，我已经去对方抢到一粒好球，但是咧，我一定要更较紧的出推啊啦，拍到这粒球啊。咱即摆来看吼，即摆无歹吼，两好，这得完全优势。在投手占赢面，对啊，做好投的啦，就做好投，你共款嘿，佮激起吼，佮共款攻击这个二垒的防区，连续2粒拢是二垒方向的过咯，滚地球、涂骹球，这个曾炳成吼，伊是这个新民高中1年学生尔，1年学生尔，体材嘛袂歹，178公分。64公斤，会使讲真标准啦吼。咱大拄仔咧讲的，就是咱投手咧牵的时阵，就尽量去先抢好球啊。抢好球哈。抢好球了，你来牵的时阵，吼推啊手来，想要出推啊。啊，你若手两粒好球，你就牵起哦，互推啊手拍了无好势啊。那咱的最同重要就是你要去要求你家己的准度是毋是会提悬啊？吼。咱在讲吼，虽然是投出歹球。但是这粒球足歹的，会诱拐着这个打者出腿啊，吼，唔是讲袂到，无就是讲袂好。哇，像这你甲看，吼，你甲看，俺就无啥好啊，就是讲，吼，伊这即马换变打者占赢面啊啦，吼，3粒歹球啊，无好球啊，应该等一粒吧。等一粒。连续4粒歹球啊。哈？一粒主心无甲球啊，主心无球。推啊手想讲好球，甲都主心嘛无球。好来，补上的是第3番黄凌准，再来轮到第4番柯俊斌。台中市的投手，咱即马来看哦，2人出局啊，但是你搁牵一个补上啊，你是一只有较无理想啦吼。你因为你去用拍安打嘛是不要紧啊，理想拢无人嘛。所以你补上的时阵哦，等于是说送人一垒哦，是安尼是较。另外用增加伊的用球数啦。对，粒数你惊读拄啊，你即马如果若是简单，你像我，比如讲安9粒啊，你就当你的局数会当愈来愈牵愈长啦。对，是啊，咱当然啦吼，咱总比2出局，互人上垒，总比讲无出局，就互人上垒较好一点。对，嘿。哦，即马也是爱专心面对打者啦，吼。因为咱安尼讲就是讲吼，社团的比赛吼，咱的变数足大的。是。你会当减少比赛呢，就是减少安打，还是减少伊上垒的机会呢？你就有可能赢。因为加一个人上垒吼，就加一个失误的机会啦。对，你有可能一个补上，一个偷垒，一个安打，还是搁一个失误，你就离分啊。另外就是讲垒上也无人吼，对方根本无啥物战术啦。吼，这咱做个教练咱拢知啦，就是讲吼。来，哇，这足拼死的呢，敢有接到？有接到，但是可能的。敢有可能已经掉网啊内底啊？可能。这嘛是2个裁判，这照理讲应该主审爱得过啦。但是因为美度无法紧啦，伊的角度无法好势啦，吼，角度无法好势啊。来看电视哦，来会使看电视来辅助判决。提出挑战，这个是算讲台中市哈，台中市的这方面提出挑战。这台中市的一垒手哈，这一垒手真拼命哦，林俊阳，好即嘛，这可能雷心感觉讲这粒球有可能已经先掉网啊，不要紧，
咱来看一下镜头，看有法度判断出来无？因为即摆第一时间一队已经甲主审啦有做探讨过嘿啦啊，所以已经拍花绿帽的比赛。哦，因为一队的迄个线性的，可能会拄多咱讲两个人线性可能会起来发动，所以较清楚啊，较清楚啦吼。所以伊安尼应该嘛是无挑战啦哈，无挑战，应该无挑战。来头垒哦，F 妹 ，nice catch。哦，这个头垒失败，3出局，新德冠无摕到分数。二局上半，轮到台中市的进攻。台中市大将打击区的是西高啊小西高啊罗传雄，10米来自新民高中高三的学生，183公分，65公斤，这身材非常的好。老师，这是日本人吼，是日本人嘿。啊，可能伊的底会较好势。嘿，伊有可能是妈妈台湾人啦，吼，爸爸日本人，啊，或者是嘛有可能乡亲拢是日本人，啊，算讲日商公司，吼，来台湾工课做工课，啊，这都有可能吼。其实用来了解者，这嘛有可能伊伫国小这个阶段。吼，国小这个阶段是伫日本拍，这嘛有可能啦。你看迄底吼，甲伊迄实力股的型吼，是无啥共款啦。是，来，咱看，哇，你看，你看咧吊球吼，界内吼，这哇，至少2地啊吼。倒手的，佮拍线边吼，所以足简单就有法度2地啊吼，2垒安打。你甲看吼，伊即个球一攻出去是强过有力啊吼，咱来看卖吼，非常强过有力喎。哦，伫即个一队的线边过去正歪啊吼，所以对倒手啊，对着即个倒手啊，其实吼，你也出力拍，莫想讲要，因为球慢吼，你搁拍想讲要拍远哦，你无法度啦。咱真正甲球拍哦，确实莫去想讲你要拍偌远啊，确实足重要啦吼。对啊，确实吼，来第5分，但有缘的打击。咱安尼看台中市的推啊吼，咱安尼看为第一局到即马目前啊落空的机会其实足济啊，因为吼这投手吼，这球无可能吼爬袂入来啊，有较慢啊，所以我咧想应该是第一轮的推啊手吼，你看嘛是拢共款啊，推啊手拢袂法度适应啊，对。啊，个另外伊嘛是有，伊那从我那有变化球啦吼，那叫怪掉啦哈，但有缘。啊，人的心理拢是安尼啦，人的心理拢是讲吼，这看起来软啊吼，我讲会对啦，这是心理拢是安尼，心理拢是安尼啦。但是拍了真正无法简单拍，你讲嘛？哇，连线杀了拢遮水的球啊，拢落空啊，真正足可惜的吼。规棒落空，这着海推啊拿电风咧，第6分，xuất赛的就是落空啊，然后这杠真大杠啦，你讲这杠。真大讲，这支电风袂使机啦。来第6分，黄子杰队长10号。哦，那牵出的这个变化球啊，差不多要90啊，所以吼，伊的球速吼，差不多在100趟左右啦，100左右啦，变化球差不多90左右啦吼。一条紧的，一条慢的啦，紧的其实是无偌紧。无偌紧啦吼。啊，就是直直甲变化球小可有一寡变化速度差一点啊，尔。但是你也看伊的控球算袂歹哦。嘿，算真好对。控球算袂歹。来，二垒有走者。哇，佫是一个回棒落空啦吼。是啦，吼。伊的球一个好处啦，吼。虽然无紧吼，但是会酸啦，会走啦。啊，球价啊，会走啦，吼。咱咧讲吼。球吼，即个好球吼，好的投手吼，有3项要素啦。来，哇，一个身体慢度，哦，一粒本来看起来是点了袂歹吼，运气有较歹一点啊。
咱咧讲有3个要素啦，讲同重要吼，做一个投手球路同重要就是讲 location 位置，控球位置这是第一个同重要。对。第二个就是讲 movement 就是讲你球会走，会刷位袂，吼。第三开始球速啊，开始无 velocity 啦，这是美国因强调的观念，就是讲我训练一个投手，我同重要是控球是 location，较来是讲你球爱走。莫戆戆啦咱咧讲的讲莫戆戆啦，迄球爱走较会巧啦。像咱较早李教练伊有在调伫即个职业棒球生存较久，就是伊投出的球迄西摩带感无影啦，我拄啊好调时机，我应该安尼讲迄粒球，我因为本身咧牵球小可3/4。但是镜头的美感度会较好势啦，所以我感觉我的速度迄阵啊，讲较坦白的，我迄阵啊18岁到20岁左右咧，我干那一粒直球啊，迄粒直球咧速度啊，拢会酸啊。速度就是讲，咱一般这速度是日本靠咧讲速度啦迄个美国伊是无速度这球路啦速度伫美国会讲叫做 tailing baseball 啦。甚至于sinking baseball，但嘛伫日本叫做秀道。秀道咱若直接艺术翻就是喷射球啦。来，咱看卖咧，哇，一粒秀道接到两出球，真可惜这个有主干，伫这个得点圈有打架，讲出一个无营养的飞球啦，这种的叫做 easy out 啦。这种的同简单啦，比过咯你直接接杀就出局啊！你过咯，你可能爱接、爱传、爱神，迄拢有可能发生事故。这投手迄个投手啊，迄个投手板什么加一个跋倒的，所以咱咧做动作的时阵你要记得你的骹，你的正骹是毋退骹。是。二垒甲一垒无啥共款，二垒你退骹无牵无要紧，你有退骹。无要紧，所以你转身啊，你要转好顺。是，这因为李教练本身投手出身的你们趁这个机会甲咱讲的什么款的动作是犯规什么款的动作无犯规咱来就犯规这个来议题，咱来想看卖讲一垒为什么犯规？一垒犯规就是因为你正骹无去退啊。但是你若正骹无退的时阵呢，你一定爱牵球嘛。是。所以你爱甲投手讲，你若退过普雷度退骹，你就表示讲你是自由啊。是。但是你若无退骹，一定爱出手啊，无出手就是。对，你爱退骹，你爱退骹，你就变野手啊啦。对。但是二垒搁较特别是就讲，因为二垒呢，你无一定爱牵球啊。你身躯若是正骹退开，甲你做一个迄个抬脚，不要紧啊，你拢不要紧，无牵拢不要紧。已经给团啊，已经给团啊，伊这较特别啦，但是即马因为要规则改本来3垒你用加团3垒，回马枪去团1垒啦。所以即马拢袂啊，即马袂使，即马就是讲3垒你就一定爱团，2垒敢若2垒用加团，其实做好了解啦。即马甲囡仔讲头拄啊，即个算讲一个投手的搏斗啦，哇，这两好球投手今了这真水因为我拄来讲这个投手球唔是讲介紧，但是变化球呢是两好球野手啊，迄个推野手拍了无好势啊，造成出局啊但是这粒球牵了就好呀，有有这个有怪性啦因为推野手拢一定探出去啊，来，这球。有较悬一点啊！野手紧的哇结果算一粒煞数啦一粒算讲真幸运啦，6点真好的安打啦。但是咱安尼看，迄外野嘛无法度信了球啊。咱这个看的时阵，因为我咧讲看这只球拍出去，应该是二垒啊，二垒拢完全拢无走啊。对，应该是二垒啦。二垒甲游击。咱这游击看了，搁差3步。咱咧二垒的时阵拢无去信啊，因为完全无去信啦所以这是咱会当做探讨的事啦这用卡的方式啦伊这算讲应该有战术啦战术，这应该是一个 hit or run 拍挂走啦，所以你
这个走者已经走啊吼，啊你打者你就是要出腿啊来个暗号啦。但是我问老师一个哦，如果那是一队的时阵，你感觉认为这已经这悬啊，够需要拍？对啊，其实嘛无必要啦，对啊。对不对？是啊。你安尼拍变只浪费一条好球啊，对不？你拍嘛拍袂好势，安尼敢有意义？无意义啊吼！所以这是咱爱探讨的是，是不是讲诶，教练爱甲你做许多人，你一定爱出腿啊。对。但是有一种是好球啊出腿啊，有当时有一种是也是特别讲，你许多人的时阵，你若卖出腿啊，变做是头塁，因为头垒甲许多人一队的走者是走拢是共款的啊。啊，有一种是安尼啦吼，这我拿互李教练参考者，因为有当个分解有就是讲 hit 到一乱个 run and hit 到一乱拍走个走拍，吼，伊这有分，因为拍走是讲你无论如何，你就是爱去摸到球啦，吼，啊你也讲这个run and hit， 吼，就是讲走拍，伊会摆球。卖拍，对啊，好球甲拍，啊，这个情况就是讲差别伫倒位，差别伫这个走者速度有够紧，对啊，速度够紧，我用 run and hit， 啊，你若速度较慢，咱有当要惊，咱是讲 hit and run 啦，吼，啊，其实佫有一点啦，因为迄足侪迄个 run and hit 吼，就是讲拍挂走吼。是惊相杀啦，有是咧表演相杀。但是你两人出局，你嘛无一定讲吼，啊，再做这个杀印，你会用单纯做一下脱离。是，来，咱看到这条6团3出局，但是台中市先摕着球，目前1-0。二局下半轮到新德馆的进攻，咱台中市伫前半局先抢到第1分，靠着一支安打，一个第4番的西高啊，哦，就是赖川翔倒来本垒，打上本垒，摕到台中市的第1分。即马打击的是新德馆第4番柯俊斌。因为伊顶一局的打击的时阵，迄个队友跑垒失败，所以伊爱重新来完成伊即个打击。两个好球，哇，水啊！哦，这投手吼，你看嘛呀，这一直要钱好球，一直要钱好球啦，哈。这咱就讲哈。这个目睭银将伊的命运交予裁判。所以咱唔知是讲是因为是练伤少，还是说因来判断能力无较好势吼。咱即马来看吼，足济拢是喏，遮水的球拢无拍。是，啊，咱这有当就是教育啦，就是讲咱甲囡仔讲吼，你爱记两个球。所以我有当啊，家己本身咧指导在选手吼，我徛伫沙特考试吼。我拢会特别甲交代，我讲两好球啊，吼，放较大的嘿，家己啊放较大的吼，啊无就哪像讲李教练讲吼，无介意嘛，要紧甲拉掉，对，甲拉来，甲拉掉，吼，甲拉掉，啊，佫有机会吼，你茫将命运交予裁判，来，一球攻去头前接到，但后一垒2出局。哦，这个拍了哈，真够可惜吼，两粒歹球啊，你拍这个球吼，真正佫无阿达利啊吼，咱安尼看者，来，这真正这个球是真红中的呢，是，真水吼，出腿啊呢，顿啊呢吼，这有可能，这支腿啊人相当吧，感觉啦。第6番徐明玉，迄位囡仔吼真好强。其实你的力头无法拔，啊定吼，我要举重的，我要甲别人共款，拢感觉讲，吼，我举重攻了较会远，啊，若有影你举重影响你出腿的速度，真得歹。咱照你讲就是讲，我出腿的速度有法度，愈紧是愈好啊。对。除非讲你是足困头足好的。是啦。啊，你就感觉讲迄个开啊足轻的，咱就当也较重的啦，吼。对啦，迄有诶困头啊。
拳头吼，人高强大汉吼，迄捌大家起来起头的。哎，对，真正有够神的啦吼。来，徐明勇的打击，来一球攻击三道长传一厘无问题，三出局，新德冠同款无人打上垒包。三局上半，轮到台中市的进攻，台中市是第9分，市英文。咱顶半局加到这个李教练，咱咧讲到这个起托吼，有一寡较少年的观众朋友吼，可能较不了解，起托就是牙签呐。你提起来推啊，敢若牙签足细安尼啦，因为人较大张啊，所以你感觉这推啊是固定的嘛，所以你感觉这个推啊敢若牙签的，咱就比如安尼讲比如安尼讲啊，来市英文。各位观众，你即摆收看是公司第一台所转播的2023号南华杯高中棒球邀请赛。今仔日甲我配合的是这个李phong華李教练，我陈國洲，非常歡喜伫禮拜下晡甲大家同齊來欣賞台灣這個高中青春男兒的比賽。即嘛，這個新德冠先得投手，其實看你。三胜啊，看起来咱德高吼，看起来个人投了袂歹呢吼，袂歹啦，咱安尼看起来袂歹，这么袂保证，台湾人袂保证，讲你袂歹呢，随跌着人。是啊，咱定来讲的时阵吼，咱来讲哦，这投手袂歹啊，连伊就出状况。是啊，这个袂保证吼，俺小可甲你保证尔，你就。其实咱嘛不是讲讨好的，咱安尼看就咱看咱比赛，咱来做分析的时阵吼，咱安尼讲出来的时阵呢，突然间呐，伊就牵一下投手失控。是啊，哈，这个其实这新德冠，我看这哦，关西高中、德东高中吼，新德高工，其实李教练，你唔知有清楚无吼？其实啦，这个高中社团吼，新德高中真强。新德高中因咧8年吼，因即马这高中的这个社团比赛吼，因就8年、中年、南年，各有一个，互你约倒位？我嘛唔知影呢。桃园，因就是练吼，我讲这8年就是台北伊的，台北就是伊的寒暑假吼，伊就在台北市有社团的，比如讲建中、附中、成功吼，中山因怎会去组一个联名？因叫做北区高中社团北区联谊会啦。好，啊，因会利用这寒暑假来拍比赛，这叫做北联啦。啊，中区的就中联嘛，啊，南区的南联。结果佫有一个桃联呐，所以讲桃园伊强甲讲有法度出两队啊，是出两队去比赛，出两队。伊桃园吼，伊桃园有才调讲佫办一个联名啦，表示球队有够多，伊家己成立一个联名嘛。哦，咱来看到这球吼，这球算一个野手选择吼，咱来看卖咧，投手接到传到小刀，无机会啊啦吼。咱若来看迄个镜头内底吼，迄一类吼，即个敢若是做打带跑。因为你靠投手拍到投手的时阵，投手神了球已经走尾一半，是表示讲吼，即个可能有战术啦，但是吼，也迄个推啊手拍了的方向，毋是介，拍倒直接拍投手啦。对，你若去拍去两边边啊，定定讲吼，咱去拍两边边，你免拍投手，投手是同近的嘛。但是咱安尼搁甲回倒转去，如果你若是拍边啊，伊是毋是有可能这条球变成成功的打带跑？伊即摆是安尼啦，一般啊讲 hit 到一乱吼，因美国有一种观念叫做讲吼，你打这个球吼，爱迄个 behind the runner， 就是讲爱伫走者后壁，咱来情况这个 play， 师傅吼，就是讲伊这 behind the runner， 就是讲我球降出嚟的方向爱伫走者后壁。袂用伫头前，你伫后壁，我好度甲即个走者杀去2垒，也才有机会杀去到3垒。啊，你也拍伫即个走者的头前，好，因叫 ahead runner，就是有真有可能上赛。对，这观念来投手
传，好一垒一出球哇，探团走3垒哦，结果 lucky， 哇，我买咧哇，可是失误啦。所以咱定定咧看哈，伊头拄啊打带跑无成功，伊随做一粒短打，短打成功了后咧，即个二垒的走3垒啊，啊，但是一垒佫牵3垒的，牵到3垒佫漏接，是啊，所以安尼一粒慢度啊，你入一分啊，真正慢度吼，对1团3哦，这是成功的吼，对，哇，结果你啊看，伊扣过吼，扣过。所以这其实吼，你其实这个咱来看这个 play 吼，这个 left 度保有有较慢一点嘛啦吼。有当安尼走过，哦，这球攻了有较悬吼，来 left 度接杀3出局，但是台中市这局再添1分，目前2-0暂时领先。咱休息一下，马上回来。3局下半，轮到新德馆的进攻。新德馆目前吼前2局较拍6个人厝尔啦吼，啊其实伊嘛有靠到一个4粒排球上垒，但是一上垒啦吼，就去用投垒失败，哦，所以等于讲嘛是变相的3上3落，啊第2局嘛是同款3上3落，所以即马。第3局下半轮到第7分，宋家宏的打击，咱就看到前半局吼，这种社团的咱李教练一开始咧讲的，痛惊就是失误啦。对啊，失误无必要的失误，因为咱咧新球吼，你要新着确实新着球，你才来做后壁一个动作啊。因为你新着已经勘定，你就知影讲，这有法度做后一个动作无？但是你还未新着，你就想讲要甲触杀，安尼敢对？是啊，咱这个宋家宏再度吞击，3胜出局，1出局。咱顶一局的话题就是讲吼，咱新球是为重啦，但是你爱先去新着球，较做后一个动作啦。因为你无新着球，啥物拢袂当做啊。是，来一球讲出去，哇，这个罗川雄真精彩的手臂哈，这个。拿走拿行拿行拿出，到尾啊将压到这粒球，啊这粒球来冲来，这个哦这姿势真水哈，做了真水哦，球出来马上个起身，哇这。咱咧外野咧新球哦，还有一个迄个处理的神嘛有谱的啊，所以你若能力愈好，表示哦，有法度守中啊中外野手啊。这中外野伊范围同大啦，同大伊爱去照顾两边嘛。一般就是讲卡定好啦哈，啊判断嘛好。来，我头拄咱李教练咧讲的，讲这个吼，这个新球后我都出来吼，你也伫这个。正倒外啊，这双边边吼，咱吊墙啊吼，这出嘛最重要。伊你也先出来吼，你骹会先去拄着，你骹拄着，这个危险性就较小啊。对，就较袂讲去头壳去弄着。来，3度爱护哦，看卖咧，哇，真水哦。哇，一个精彩的手臂，3出局，新德馆同款挂着阿两。4局上半，轮到台中市的进攻。哇，这个李教练，咱今仔看到这场比赛，其实吼，这节奏真紧吼，对，看到真爽快吼。因为两边的投手吼，拢牵了真好啊。是，一直咧进攻啊，不主心的好球带啊，所以推下手会足急的，想要出推啊。其实咱吼棒球这项运动吼，甲其他球类较无共款的特性吼。有人咧讲。
一个大部分拢是攻方啦吼，攻击迄方咧摕球啦，比如讲拿球，我是攻击迄方，我摕着球，骹球是攻击迄方，我骹咧盘球，羽球、天尼斯，唯一无共的棒球是手臂迄方先摕着球，攻击的是无摕球的。你无讲我无我是，这是棒球的特性。所以讲呢，有当投手吼，你爱甲家己唔通当作手臂，你爱甲家己当作攻方。攻击迄方，我球无牵出去吼，比赛袂开始。无错无错。所以你爱掌握着这个主动权。其实被动权吼，这个打者，哇，这个你看有厉害无啦？这个西高啊，哇，真正高拍吼，两届打手拢是安打。系啊，你看这个。看迄个讲安蛋啊，咧食卤仔饭的，你有感觉吼？你甲看好来，共款哦，大力哦，这个尤其这个锐度的头前吼，这个右外野的头前。咱头拄仔去看前一局的，搁一个真好的手臂啊！这局搁是一个第一个打者，搁是上垒安打啦吼。来第5分，但右援把它比出来，这应该是一个马萨吼。所以马萨就是咱咧讲的手拍，其实这个马萨吼是日本人嫌日本人听无的日语的棒球用语，在台湾讲概括啦吼。其实应该是日语应该是巴斯塔巴斯塔这是就是日式的英语啦吼，这是 Buster Bunt， 就是鸡吼鸡要拍啦，鸡要点真拍啦。假点真打，假点真打啦吼一般咱若看伫迄个美国吼，英语的叫做 fake bunt， 就是假样的慢投啦吼。或者伊会讲的是叫 slash 就讲车线啦、斜线啦，迄就是即个我咧挥推的动作，就是一个 slash 尔啦。哇，即个三振哦。但是咱头拄仔看吼，头前即个西高啊有投到2垒啊。今日那5番哦，2届的三振啊，拢是哦足离谱的三振啊，吼，真可惜啦吼。可能对即个慢速球啊，无法度适应啊，吼。来，共款哦，即个西高啊，伫2垒，台中市也有攻势了。看卖咧，即球小到脱1垒一出局。第2个出局，这球我若有较慢一点嘛啦吼，这球，譬如讲拍了真紧，这个西高我就无一定爱走啦吼。但是这粒敢若佫有战术出来，佫有战术啦吼。我头拄来看这个镜头内底来看的时阵吼，这个已经先走，已经先走啊！这粒佫悬球，轮到这个推啊手是6番哦，球佫悬啊，感觉有真正有战术来，佫战术走出来了吼。来，即马2出局，共款吼。哇！这球哇，他跳去2垒红区，传1垒，哇，跳腿，有够水的跳腿。咱来看卖了，看是判out道吧，无问题吼。无问题，现在真水啦吼。精彩的手臂化解这个3垒有人的危机，台中市这局无摕到分数。4局下半，轮到新德关的打击。新德关头带这个1垒手，这个范铁伦吼，哇，这个跳腿真水吼，真水。这个队长的跳腿吼，接到这个球。咱头仔看到迄个 play 吼，迄个其实嘛真趣味啦。其实伊是先讲到投手，结果投手这个球煞跳去2垒手的头前，2垒手头前捡起来，传到1垒。这是真正拄啊好，这若无动起来，可能佫失1分失1分啦吼。来，咱即摆看打击的吼，就是头拄仔按应该是袂要紧啦吼，头拄仔叫球攻到的这个新德关的投手吴克民。因为拍到是所在，可能是拍到骹前，是通肉肉的所在啦吼。
这个克民吼，同款是李德流啦，本身担任着先发投手，佮拍第一番。哦，这咱伫扑落的棒球，就是奥塔尼吼，咱会看到这种形象吼，啊，你甲看。即嘛同情的日本人啊，吼。是嘿。啊，你看这个吴克民吼，伊这我哪算讲有样学样啦，伊正头倒拍。拢共款的咧，拢共款哦，正头倒拍。但是咱安尼讲哦，真正是无简单啦，无简单。伊即摆拢是咧创造历史，来，看卖咧啊，一球攻起着倒外野头前形成一支安打，哇，这个吴克民确实袂歹吼，嘛是今日的第一支安打啦吼，这算新德冠的第一支安打。对。咱安尼咧，这台中市的投手啊，已经对啊面对哦，新德啊，头10个推啊手啊，啊，今年第一届拍安打啊，所以表示吼，伊的能力真好啦。但是咱的变后壁的变数吼，是要安怎咱唔知啊。因为分数也是球条的。对，所以你会看到足侪战术啊、慢度啊、打带跑啊，一直走出来啊，吼，是要甲分数会当个即个扭较接近的吼。我感觉这场比赛吼。非常的可贵，就是讲，虽然台中市已经摕到3胜了吼，但是伊也是袂，吼，伊也是袂大意，伊共款真谨慎，伊是想办法要抢到4胜，抢到这个 A 组的第一名。对。啊，新德冠虽然已经3败啊吼，但是伊嘛无放弃啦吼，伊想要来看有法度摕到这届的比赛的第一场胜利啦吼。所以双方面的这个咱讲快斗吼，咱讲这个斗志。拢有提出来吼，对，所以是一场真精彩的比赛。第二番斩首转的打击，斩首转讲个杀到看这个团一垒出局，哇，团了较悬一点点啊吼。对，所以咱头拄仔咧讲的，哇，分数接近啊，战术一直走出来。是。今日头拄仔嘛是个是做一个打带跑啦，吼。咱来看吼，拍挂走。先走啊吼，来，所以伊看二队根本就袂负啊啦吼，伊也无做到有至少是一个封杀啦吼。对。哦，这处理嘛，处理真水吼。对，所以咱过来讲就顶一局啊，共款的状况啊，一个是有新的球，一个是无新的球啊。是。啊，所以差别是讲有一个接到球咧，无啥物代志啊。伊就袂失分啊啦。来，咱来看摆咧，一个 left 接杀，哇，这算。真无营养啦，因为拍了近啦吼，足近的啊，所以三垒的走者嘛唔敢走。咱定定咧讲吼，你杀到啦烂拿的时阵吼，咱咧拍外野的高飞球啊，你爱拍较远的吼三垒即个有法度哩，这是基本功夫啦。基本功夫。基本功夫，这无需要了一个打数，你就当无记打数，你就当入一分啊，这是啊，你考验你的能力。是，这个。其实你啊定色的吼是较有法度啦，你讲有当软色的吼较歹拍远啦吼，软色咱有当叫囡仔尽量往土较拍啦吼，因为软色拍袂远，伊迄空心的嘛，啊定色的其实你也有才调吼，叫球较18有法度讲较远一点。对，无错。来第4番柯俊斌，其实咱头仔看到第3番的黄连准吼，3番是要有这种能力较高。对。来这球。来，讲你小刀团，哇，倒呢，无讲介好势呢。啊，这球你看嘛，共款这算一个失误，你看啊，这个失误就失分啊啦。对，所以他都系作战呢，影响了吼。你看他都来小刀接到，但是已经突out啊吼。对。哇，无回掉啦吼，无法度，但是无回掉吼，这就是牵球的失误啦吼。咱头拄仔我讲吼，为什么教练伊是做打带跑？咱想要吼这垒上的人更较接近三垒啊。是。啊，三垒了，这一条失误啊，是不是搁入一分啊？啊，不错，马上搁一个偷垒成功，偷垒成功是柯俊斌是头头因为这小道传球的失误，打中一队的垒包。咱安尼讲吼，作战的成功率愈高吼，会当提高得分的几率啦。对。乖，
来一球，攻去，好了不？好了不？算我。所以你也看嘛，这双方拢是因为失误吼，各有一件失误吼，分别失去1分啦吼。对，双方拢有一届啊哈。总有一届啦嘿。啊，这个台中市加1分就是伊有一支吼，安大摕到分数。来，这个叫做回马庆，吼。李教练吼，你本身较早做投手吼，你投手你咧牵涉理论吼，你是射正边还是射倒边？因有2种射法嘛。其实咱安尼讲到，咧射倒边较顺啦。啊，你若射正边的时阵较无遐顺。较无遐顺。但是因为咱即马有一个抬脚，抬脚就是咱咧讲的所谓的，抬脚做旋转丢球。对。但是这呢，牵球的这有小可技巧啊，这有小可咧骗的感觉啦。对啦。对啊，这有2种嘛吼，有用射正边，有用射倒边。对，这就看你家己顺手啦。是啦。哦，因为因为咱正投吼，你正投有当一压卡，你就看到走者嘛。对，所以咱走者一，互你掠着空啊，你就开始等这个速度。对，所以咱来讲inside move 就是安尼，你压卡你无一定，但是你卡袂当爬过投手板吼。是啦，你个压卡甲长势，但是有可能呢，定吼，迄阵我咧拍国际赛的时阵，定咧缺骗了一寡中联美洲的，压卡伊就想要走啊，但是我回马枪我算过去咧，都要4个3个做夹杀。这国外死足侪迄个走者。哇，这个飞棒落空哦。3出局不离个新德冠这局赚到一个失误，摕到因的第1分。目前2-1，台中市暂时领先1分。4局结束，台中市目前2-1。敢若1分领先着新德冠，咱即马请咱这李杰棍，就是咱李芳华李教练，甲咱做一个中盘的感评。今日吼，其实这场比赛吼节奏非常的快。咱安尼讲就是讲哦，两方面的投手拢牵了真准，但是呢，这4分这2-1内个4局内底有4个拢是第1番就起哩啊。但是呢，就是咱会当避免这种吼第一个。每一局的第一个出局数拢爱甲抓起来，会减少吼上垒的，你就有法度啊。嘛，咱安尼看这个记录内底吼，足侪就是第一个上垒不得安打，造成了垒上有人啊，所以产生了很多的变化啊，产生教练咧做作战呢，会做足侪短打太跑。你垒上的人呢，减少失误呢，你就有法度。但是咱大家看的就是讲，今日有2分呢，拢是因为手边的失误造成的啊。咱后壁诶结果变哪啦？搁后壁搁有3局啦吼。这也唔知咧吼，因为算真活啦吼。咱嘛是爱真钦佩这个新德冠的精神吼。虽然已经3败啊吼，咱之前有讲到吼，但是因的斗志吼，伊无轻伊无七人彩赛就要来放弃这场比赛。台中市吼，伊是全力要来抢这个4战全胜。当然啦吼，因为搁有3局吼，比赛要啦产生变化，是毋是会亲像讲，即个李教练讲的，就是讲我有法度较侪人打上垒包，有法度有较侪的战术的人，有法度摕到最后的胜利。吼比赛结到底如何，咱继续甲看落去。5局上半。轮到台中市的进攻，台中市轮到第8番，也就是今仔日的先发投手曾炳成的打击。成第一件起来吼，是讲一个速度的拖卡球，过路出局，团3球攻了真悬哦，但是应该无够远，来 left 道接到，轻轻松松一出局。这真正投手真正到这个目前为止啊，拢2分咯，两队啊，拢表现啊真好啊，真好哈，真好，就是讲吼，你一直互推下手拍，
你就要推下手拍，你有靠手臂啦，你家己较轻松啊。啊，甲场面控制掉。嘿，对，你莫家己这样算啊，你无法搞啊。啊，咱定有咱咧讲，有一寡球赛吼，毋是对方赢去的，是你家己输去的。心我输去的，对。来，5团3，哇，袂歹哦。足紧哦，足紧吼。两粒球就2粒出局了，吼，这算真紧的啦，吼。所以推下手就是你要就球慢嘛，你要去想讲要办法，要安怎突破这个投手啊？因为今日大家已经第2轮去啊嘛，甚至于要拍第3轮去啊嘛。来，即马第3轮第一番5-2准，这我是教练吼，我会交代打者第1球，你绝对袂甲出队啊！你袂使互对方3粒球甲你解决，吼，这是咱的禁忌啦，吼，对哦，攻击的禁忌啦。后迄种3粒球的，吼，搁安怎顶安怎好，歹势吼，袂使绝对袂使出队啊。吼，无迄种3粒球叫对方解决的，迄士会影响士气啦。对，咱常常来讲啊，要坐烧，我就要收臂啊，啊，我就要啉一嘴喙，啉一嘴啊水的时阵，我搁要随去准备要牵球啊，准备要收臂啊，安尼对迄个落场的人吼，较无啊，尤其投手，嘿对，我搁要牵球啊，我都还袂喘气喘好咧，你，我咧休喘咧，你安尼水都还袂啉咧，汗都还袂拭咧尔，啥物咧1、2、3，安尼3个出局，3粒球，3出局。所以老师讲的用意是安尼啦，吼，毋是讲袂当拍，就是讲吼，咱互咱的选手啊，更较侪休困时间啦。因为拍出去吼，安打就算了，但是你也毋是安打，你等于3粒球叫对手解决的。但是咱搁安尼讲好啊，你拍电动的时阵，你就无一定讲你要拍安打，你搁讲人的操控，对无？咱安尼比如安尼讲嘛是有影啦，吼。是啦，所以这一般来讲是我徛伫杀道，我是千交代万交代，卖出推啊，单球会暗号我绝对送去。来3粒板球。这个成功的打成吼，这是标准第一番啦吼。第一番就是我爱想办法吼，和对方的投手投愈侪粒愈好。对5-2准。因为咱安尼讲，即马较50几粒、56粒球尔。是，来这球讲了有较悬一点啊。来，郑华亚接杀3出局，3上3落，结束掉这个半局。咱小小一个，马上回来。5局下半，轮到新德关春尾3局的进攻，但是因为即马1分压尔啦吼，其实想要输想要赢，拢也毋知咧。对，咱也讲即个新德关吼，有法度甲即个台中市拍败，吼，这嘛算讲虽然同款强淘汰无法度进入4强决赛，但是有抢回民主队来。对。咱有当来讲加减咱嘛讨回一下民主咧啦，咱也囡仔讲吼，嘛无恁出来是安那？你是出来骗吃骗啉的嫌，出来。咱讲的是讲趣味，就是讲爱真正爱有摕到你爱的物件。是啦。哦，出来比赛咱爱有收获嘛。是啦，爱有迄个你有摕到你的爱物件，所以咱教练当时咧讲话的时阵，拢咧讲生笑啦。讲生笑啦。哎，有当时故意甲囡仔刺激。对。市民玉。但是第5局的时阵吼，迄个台中市敢若换一个18岁的投手啊，吼。这个第2任的投手哈，第2任的投手18岁，甲看哇，这个期待的马上摕到，甲互对方送互对方一张老 K。咱安尼看，可能吼，大家吼，台中市我咧想啦，应该是吼，有的投手还未牵过，互伊去上场打看卖啊。为着我面貌真坚强咧吼。对。这个是廖依婷啦吼，廖依婷，台中高工的学生，来，
哦，其实吼，我一直认为这个一寡这职业学校吼，真优秀的实力拢袂歹哦。你咱大家拢知这个台南高工吼，因虽然社团组嘛是非常的勇。台中高工吼，啊你台北的高工其实是大安高工啊，大安高工实力嘛拢也袂歹。即我因这几年吼，拢有咧带一寡高中社团棒球吼，会去对战着以上这队伍吼，阮若碰到这种高工的吼，迄有的拢是袂歹。像较早目沙高工嘛是真，因的社团球队嘛袂歹。哇，连2K 啦。这投手的控球算真好啦吼。这个第2个三振的，这个是第7分宋家宏。所以咱若无看到伊吼，对推啊手有闪嘛吼，直接一直讲啦吼。同主要可能有在后壁的迄个7、8番啦，7、8番的能力可能无啊好势啊，所以啊投手啊一定啊一直甲讲好球啦。是，这个买番车吼，卖闪，卖闪啦，卖闪。人闪。第8番陈碧源的打击。陈碧源第一件是讲起这个中外野的高飞球接杀。我感觉对无啥会对咧吼。对啊。这个这投手啊118啦，超102通啦吼，啊这变化球应该是目前为止啊无啥看到拢是牵直球较多。直球啦吼，来看卖，直球哦，讲到球啊吼。其实这粒球119要活102吼。咱来讲这个社团你有102的球速。速度就太好用啊啦！老师安尼讲就是讲吼，因为你直球就拍无啊，你无必要一直牵变化。是啦是啦，愈简单愈好，你嘛棒球想较简单一点。对，有当就是讲啊，我牵到你拍，你就无一定拍会到。对。来，有三振出局 ，K 连3 K， 结束着这个搏击，咱小休一下，念你倒来。6局上半，欢迎各位观众继续收看这场公司台语台所转播的高中棒球邀请赛。这是2023第5届3号南华杯的比赛。我是国洲，今仔日真欢喜，再度邀请到李杰群、李芳华教练，甲咱做伙伫礼拜下晡同齐来欣赏台湾的国球。阮尽量用全程台语来转播，当然中间嘛会透露一寡华语、英语甲着日语。即马台中市要打击的是第2番林俊哲，徛伫投手区顶头的共款是新德馆的先头投手吴克民。吴克民即马用球数已经来到60粒，连续投出3粒歹球啊！咱即马咧看吼，差不多啊啦。咱我来讲的是讲吼，歹球一直连发啦。是。哇，真正4粒歹球就是一个保送啊。咱投手咧牵到4局5局啊，5局差不多粒数嘛差不多够啊啦。啊，因为咱来看这个社团吼，60粒啊，60粒是基本嘛。但是你60粒了后，你要牵球，你会失控啊，失控了后，你的球就袂准啊。所以这是一个换投手的时间啊。是啦。有当就是讲观察啦吼，不管是教练还是保守，来咱看卖这是拍挂走吼，成功拍挂走吼。来，咱拍挂走一般就是讲这个走者吼，一垒的走者会先走，好，一垒的走者会先走，那这个二垒吼，你讲嘛，二垒会先入去base。对，入去base，才是一垒阁有人，所以伊这一二垒有一坑。对，好，这就咱咧讲的，讲拍法爱拍这个 behind the runner，就是讲爱拍这个走者后壁。对，老师头拄啊顶一局有讲过啊。咱若要守备方要破解，就是讲吼，你咧慢车走遮紧的啊。是。你走遮紧无效，因为你要去看球嘛，你要看球来走球，佫会负啊。是。哦，你若是走伤紧的时阵，变讲你你拍到二垒迄粒球，伊直空的啊，空的时阵就有法度
一垒迄个走者就法度走到三垒去啊，是，因为拢无新的球嘛。对，来看卖来罗川雄诶打击哇，这球哇，这一分打点吼，我讲这就是咱大李教练讲的吼，就是三垒有走者的话吼。你得要甲想办法，甲球拍关吼，帮助你队友，这算无记打数的一个高飞牺牲打。对，好，这个一般这种打数会无算啦，哈，有算打席，无算打数。好，因为伊有帮助队友，啊，这个高飞牺牲打积分，帮助台中市摕到第3分。即马，哇，搁来一个慢道来，团一垒。出局，哦，伊即个慢道吼，伊即个慢道，我想应该嘛有一点点要 safety 慢道啦，吼。但是点的位置无遐正舒适无好啦，所以咱常常有当时啊讲吼，你若要慢道，一人出局要慢道不要紧，但是你要点线边，点到线边的同机尾，你较有机会去上垒嘛。但是你若点投手正面好信啦，好牵啦，吼。其实咱是来讲啦，吼，这个两出局走者伫二垒、三垒意思差无介多啦，吼。主要伊即个慢道也是想办法上垒啦，吼。对哦。是点了无好，来第6分，主间的打击。啊，这球讲出去，哇，这个6点应该袂歹哦。这正拄啊好啊，尼哦。一支安打啦。咱讲袂使点遐，你看嘛，伊只点过了，甲咱啦送过三垒了后咧，搁一条外角球，这一条外野的煞死啊！咱讲德州安打，所以有当时啊，咱咧讲棒球的时阵，咱无法度去讲，这对啊，唔对。是啦。咱来讲想看，拢讲看结果论嘛，结果论若是好的时阵，咱来讲，这战术真正会当做讨论的空间啦，吼。啊，这个安打吼，互台中市摕到这局的第2分，目前4-1。来，这球讲起，小岛稳稳接到传一垒，无问题。3出局，台中市摕到2分，目前4-1，领先着新德冠。6局下半，轮到新德冠最后2局的进攻哦，因为顶半局吼，台中市阁摕到2分，甲分差扭开，扭变成即卖3分差啦吼。所以2局吼，你想办法至少爱摕到3分。我感觉上重要就是要突破即个台中市第2任即个廖依婷的投球，而且廖依婷吼，顶5局下半起来吼。投球的威力十足 ，K 连3 K， 啊，即马打击的是第9分范铁伦，来一球拍出去，范铁伦今仔日是担任着新德冠的一垒手，哇，伊这防守的功力袂歹，佮有在条踢腿，踢腿佮踢了真水啦吼，是嘿，但踢腿有的人啊听无，这就是。华语的劈腿，甲即个双脚踢开吼，咱叫做踢腿，双腿踢开吼。范铁伦，咱即马啦，新德冠吼，爱一定要想上垒啊吼，是想办法上垒啦，想办法上垒，不管用什么方式，一定要想办法上垒，因为剩2局的局数啦吼，差3分的啦，3分啦吼，但是台中啊，嘛是咧想办法啦，讲会当摕到吼，即场啊。看会当啊，甲后壁这个分数会当动一只啦，吼。动一只嘿。因为新德冠后攻啦，所以伊还阁有7局下半的进攻。一个廖依婷，确实无简单吼。这算讲台中高工的，伫即个队伍敢若2个尔。就是这个吴胜杰甲着目前这个廖依婷，来这球讲了较悬的，来西高啊，接杀一出局。所以连队咧扣的内底，拢扣讲吼投手较为重啊。咱会当看投手吼，
投手若有法度控球准啊，其实吼拢袂差介济啦。但是话佫讲到，我进前的比赛，我嘛捌甲戴教练讨论过吼。就是讲咱本身咧带，因为我甲戴教练拢有咧带即个国小还是国中的即个社团社区的棒球吼。其实后一条拍到高中，佮经入去即个明星队啦，一般拢会晓投啦。投了好，投了歹，嘿啦，我都控制无啦。因一定捌伫即个国小还是国中阶段担任过投手啦。哦，还是讲投了好，投了歹尔。对哦。来吴克民。就表示伊的投手的控制能力，看有都控制是，吼，啊，因为这社区社团的，你有法度讲这明星连队吼。其实我是感觉讲这明星连队吼，因为这暑假吼，有当囡仔活动多，啊，无法度扣真少啦。对。啊，是讲本身球队有活动，啊，比如讲我嘛捌当到讲，我家己迄阵带立山高中。伊嘛要来扣连队啊，8年的要来扣明星队啊，我讲啊袂使啊，咱家己要练球啊，咱家己佫有比赛，我就甲囡仔讲，你也是爱以你本身的球队为主啦。你莫想讲，你当然去用经理明星队是真公营啦。对。啊，但是你嘛爱顾着跩，尤其因这暑假佫有一个任务，爱去想办法甲即个高一打入学的跩好势考入来嘿。好来，这球讲出去安打哦。哇，这个吴克民确实袂歹吼，2支安打拢伊讲的。对。第一支安打嘛伊讲，第二支安打嘛伊讲。4球甲第6球拢是伊讲。啊，佮担任这个先发投手吼，佮牵了袂歹啊吼。哇，这个确实无简单吼。啊，伊这2支安打吼，一左一右啦吼。迄个4球的安打是左外啊吼，啊，这是右外啊。讲2支安打。这个有可能会去投垒，因为爱头上二垒徛伫得分位置吼，要得分的几率较会悬。即马嘿，咱安尼看吼，即摆力度是3分啦，落后3分的状况下，你一垒的会当较保守。是啦，较保守咧。哇，2过吼。积累哦，真赞，这个詹秀全吼。讲出一支，扔出这个内野吼，3游防区的安打，咱定来讲，搁后壁的时阵，你要想办法积累啦。是。累上愈来愈侪的时阵吼，你的同好，若是守方会较歹守啦。但是你咧攻击的时阵，你也是讲，我嘛免想要足紧的出腿啊。咱慢慢来磨投手，看会当接补上啊。肯定哦，拍迄个投手啊，失投的球啊。来做攻击啊！吼，对，因为咱拢吼，我定定甲囡仔讲就讲，你有当去动头壳，就讲啊，咱即马输赢差几分？对，出局数吼，啊，垒上有几个走者吼？啊，你收位啊，收倒位？对。线边啊，你该互人爱互人，啊，掠出局数为中。哇，这个台中市这个 team 画了真好吼，这确实有需要吼。这教练吼。因为过来是第3番啦，黄玲准吼，黄玲准的打击。即马换台打14号吴克环哦，这个吴克环应该就是这个投手的兄弟啦，吴克民的兄弟。就差一厘尔啦。是差一厘吼，啊个你也讲无共年的，就可能兄弟啊。啊你也讲共年，这有可能是相似啊啦。14号，吴克环台打，一球回放落空。因为头前这个第3番这个吴玲准吼，伊前2次拢拍了无讲介好势啦，一件是选到4粒歹球啦，但是伊死伫。来，咱看卖咧这头垒。哇，这应该纯粹是保守球漏气啦，对哦，保守漏气。因为咱安尼讲，对变讲吼，这离垒的咱那离路较远一点，是，所以伊看的球会较清楚啦。咱安尼讲，一垒甲二垒可能在差到2步，所以咧看的时阵吼，因为你2步就较短嘛，所以你有空间去走3垒啊。对，咱就讲这个咱英语咧讲这个第2段的力度啦，secondary lead off。
因咱离队有第一段、第二段啦，哈，来，咱看摆咧，哇，这球讲了袂歹，可惜叫赵伟啊接到，哇，这个三垒的走者，哎呦，破大成功啊！这球应该是有阮爱摕到的呢，哇，这真无应该，这有可能医生出来啦，这接，哇，这接到一堆这个嘛无应该，哇，这三垒9分线啊无走到，我实在是想无通哦。嘿，想无知，讲了袂歹呢，讲了袂歹，啊你三垒有人这。照你讲，应该是三垒的走者爱倒来啦。对。哇，这真可惜啊！所以咱个回到头前的迄吼，他拄啊迄粒投手的搏斗了，三垒、二垒走三垒，但是你一垒如果若是对，趁去对这个，这咱讲二段二垒，对，你爱对头前走，就你就袂发生这个状况啊。是啊，差点巧伊。对，但是他拄啊教练嘛是敢若有作战，所以作战落去了，伊拍外野，外野甲牵一垒嘛。是。咱这来公势吼，可能那位遮长去啊吼。我感觉吼，因为这我拢捌长过啦，这都有当囡仔吼去徛伫三垒，我有当甲囡仔讲徛伫三垒，你得爱吼，伫这个无人出局，还是一人出局，吼，除了2出局啦。我拢讲阿球讲去外啊吼，你一定要打贝斯，你先倒，无论你先倒来打贝斯吼，不管哪倒来打贝斯，啊有囡仔就假搞伊就出来。我讲啊你谁若无爱倒来打？伊讲我想讲，我以为是安打，我讲你以为安打无效啊？我讲。教练叫你打贝斯，不管是安打，不管接杀，我这分拢摕到。对。但是你也出来，阿强接杀你这分摕袂到，因为你要去打贝斯去走，你绝对袂负的。加一个，这就是观念啦。所以我拢也徛伫杀道，我拢千交代万交代，紧的倒来，哦打咧，哦来砸掉，敢无抓到？无咧。啊，无抓到哈。无抓到。这是暗号啦哈。你看这个战术啊，他拄啊，如果若是有改变的话，今日应该是这个状况可能变4-2啦。对啊，4-2啊，4-2差2分。对。啊4-2了吼，嘛有可能啊嘞，嘛有可能他带迄个二垒去走三垒啊。对啊，因为你即马轮到4-5番落去拍嘛。是啊。来，杀到动了袂歹哦。一队out到非常的可惜哈，新德冠无摕到分数，同款输予台中市3分。7局上半，轮到台中市最后一局的进攻。咱即马看伫投手区顶头的，已经是新德冠第2任投手，哦，无毋对，就是即个吴克民的兄弟。哦，这有可能是弟弟啦，因为因哥哥穿13，伊穿14，应该是弟弟啦。还是弟弟让哥哥啊，还是哥哥让弟弟穿迄个，穿号码较少的。啊，这个吴克环。吴克环啊，伊即个头拄迄粒球其实讲了袂歹吼，讲起即个正外野，结果因兄弟一个错误的走垒，害伊1分打点煞无去啊。对，这真正就可惜的吼，啊，规个攻势拢无去啊。是啊，真可惜。来一球，投手头前爱护一出局，出局是第8发。清平城，咱安尼看目前嘛应该是这个，歹势甲大家更正一下吼，应该是这个第2任的投手廖依婷。咱安尼看这个投手啊，嘛是共款啊，就是为主啊，但是有一粒大粒的变化球啊，因为伊小可侧头啊3/4啊，4/3的可能可能就是边边角角啊，迄牵的球啊，可能吼会粗粗安尼啦。这咱较早李教练吼，
算讲属于这个，咱讲英语讲的哈，讲这个 three quarter， 啊，其实3/4切豆吼，你也有诶，搁分较幼啦吼，因为咱咧豆手，假设咱会讲想象吼，这个这碟钓人啊吼，碟钓人是第9番是英文，咱豆手头前假使有一粒时钟吼，咱咧讲出手点是12点、1点、2点。3点就是切豆啦吼，3/4有的是1点半吼，有的是2点吼，有的甚至于讲要活2点到3半，2点半这个位置，这就看每一个人的习惯性。习惯性哈。一般讲哇连续叠2个呢，因为4/3的豆手吼，因为你要你较。牵球的时阵，你也去要求你的准度啊。出球点啦，对，出球点啦，对啊。因为你爱看的时阵，迄粒球有小可会为身躯架起的，表示讲伊个球有小可做性架的。所以你咧牵球的时阵哦，咱安尼讲吼，牵球你也去想讲，你有法度去牵换甲球无？一般咧有人咧讲啦，讲这种筛暗吼，就是讲用筛吼切豆的这种的吼。这种的豆手有一个特色，甚至于是讲这个 underthrow 啦吼，就是讲这个沾水感这种的吼，submarine， 因为讲这种豆手吼，包括讲李教练啊，你个球无一个是对的。对啊，因为小可你的尾速爱有走啦，这就是每一个豆手的特色嘛。有的靠外角，有的靠内角吼，这就是你安那嘿，拍的所在嘛吼。来豆手。慢豆，这个慢豆嘛是较无，感觉较奇怪一点嘛啦吼，因为嘛是一出局啊吼。伊可能要拼看嘛，看这后壁这3番看有法度个拍一个安打无啊？一般是较无道理啦，头头嘛是第二番的，你点这个慢豆怪怪啦，我是感觉较无道理一点嘛啦吼。对豆手来讲是一种，我一粒球会当摕到一个出局数。即摆2出局啊。但是嘛，无一定会安打啦，咱安尼看是真正无一定会安打啦。我个人我是较反对这款的战术啦哈。目前啊，你台中市阁是领先的状况啊，你无必要吼，你做这个慢豆啊来二三垒有人啊，轮到这2人出局，轮到这个。李欢轮到这个张志扬的拍打球，无法度啦，我感觉，这属有一个较无物件，因为咱真清楚啦吼，就是讲1、2垒有人一出局，加2、3垒有人2出局，迄说明完全无共啦。尤其你头前翻车啊，无必要做这个慢度啦吼。但是每一个教练的思考空间呢无共款啦。来，看摆咧，这球讲了真正假。哇，接了真水吼！一个倒外啊接杀，哇，这个惊险的接杀，结果台中市这局再度挂零，目前4-1。这局下半轮到新德馆最后半局的反攻啊！伊这局啊无法度摕到3分以上哈，咱这场比赛就要来结束啊！这个台中市就有法度以4胜0败的成绩摕到 A 组的第1名来进4强。啊，这个新德馆哈，因咱之前有咧讲啊，伊进入了3败啊。所以不管输赢啦，哈，伊拢受到淘汰的命运。一球讲出去，二垒手传1垒，出局的是第5番詹品祥。咱安尼咧看吼，这手臂搁较稳定一点，吼，因为你到后壁的时阵吼，你拍去二垒足简单的球数，其实我感觉。爱较谨慎咧吼，对，大家难怪啊花啦，对，无必要的动作莫去做，咱安尼当信号好，较稳的，互人看起来较稳重的啦吼。你是拍社团的，你唔是咧拍普罗的。
嘿，来，看卖咧，球，哇，手臂有够水的啦。咱看到台中市正外野这个张志勇，哇，这个今仔日台中市吼，不管攻守吼，拢有真精彩的表现。看张志勇接的出落去，哇，这我是感觉是跑较紧一点啊，吼，诶。这真正你落后的时阵，其实你无必要，加等一点嘛吼。你拍的时阵安尼，加3粒球啊4粒球。你安就是互对方的投手卡咧行。对啊。你过去投手，你就头爱同这种的，你同爱这种的对手啦。你紧拍啦，哦，紧拍。诶，叫你卡咧行，迄就哪算人讲吼，迄咖喱红啊，你知影？啊，你就哪咧甲牵线，你知影？对。牵下来，扭来，哎，出腿啊，诶，对哦，差不多你就甲出腿啊。来，这个台打王顶接。哦，因为这有可能是这场比赛最后一个打席啊啦吼，所以希望有较少上场的这个队友吼，教练想讲吼起来表现一下啦。对。哦，啊无这个打席了，就要爆发款款的，咱爱倒去吼，倒来心得啊。继续训练啊，吼。诶，有啦，有可能搁留咧附近。食鸡仔饭咧吼，文化夜市啊，细细咧甲倒来吼，这个德东高中哦，高二学生王顶接台打，好哦，袂歹哦，台打成功哦，来哦，积累哦，积累起嚟哦，台打成功，选到4粒排球，打上一垒垒包刷来，轮到第8番陈碧源，嘛有可能会再度换台打。啊，咱看卖咧，1号无错，啊，规场好好，换上15号李奕成，李奕成德东哦，共阮这个德东高中的学生，178公分，57公斤。其实吼，我看到德东高中这支这个学校吼。咧拍棒球，我拢会收到一部电影，嘛是棒球电影。唔知李教练你有印象无？叫做《高岗风》啊，九将风。来，这球攻击中外野接杀，再见接杀。咱恭喜着台中市摕到这场比赛的胜利。咱即马真紧就请咱这个李教练甲咱做一个赛后的讲评。咱今日这场比赛吼，分的这分数吼。总共是4-1啦，4-1拢是每一个打者吼，就上垒啊，造成啊失分啊，所以来减少啊，这个第一个打者啊上垒啊，就会当减少啊失分啊，所以这场比赛就是因为第一就是人伤济，第一个打者上垒的机会伤济啦，吼，所以咱比赛部分呢爱继续减少补偿。来，咱多谢李教练的讲评，嘛感谢各位观众的收看。我是吴国秋，咱后礼拜再会，谢谢，再见，拜拜。